把秘密绑上石头沉入深水，是不是就能永远瞒天过海？答案是绝对不可能，因为大自然会赐予它一件疯狂的天然救生衣。虽然水里温度低，但体内的腐败细菌可没有睡着，它们在肠胃里疯狂开派对，不断分解有机物，并产生大量的气体。你知道吗？当人体内部积聚大量气体时，这些气体集聚在体内无法排出，就会把原本的身体像吹气球一样吹唱，形成恐怖的巨人观现象，浮力大到石头都压不住。于是，这位青绿色的重量级嘉宾就这么高调地冲出水面，直接去阳光下晒太阳了。所以别跟大自然玩心眼，它懂的物理可比你多。与其想方设法去湖底度假，不如老老实实做个好人。